来重庆打卡川流地铁，你们是不是都这样拍了？这就多少有点遗憾了。给你们分享几个拍摄位置，肯定出片。在这个楼的左边，看到那个彩色房子了吗？旁边呢有条小道，上去100米左右有个小巷子。从这个位置拍，地铁更大，而且环境也不嘈杂。我们可以来到站里的最边上，把画面呢放大到3倍，转为横图，等地铁进站的时候抓拍出动态感。这是一辆来自2777年的 AI 列车，还好呢我有准备。我们可以来到角落的位置，放低手机，戴上这个发光眼镜拍张。原图感觉差点意思，但 AI 时代已经到来，我也来 AI 一个。原来是阿维塔实力宠粉包了一辆 AI 地铁拍照打卡，让大家看到阿维塔07未来美学的设计理念，也让我们感受到 AI 离我们的生活已经越来越近。快一起拍起来吧！哦耶！